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近日内地网络流传一段非洲男子以流利普通话熟背李白的古诗《将进酒》的视频。这位男子发音标准，感情饱满，一啲都冇违和感。佢系边个呢？点解要朗诵中文诗词？老板，我也会讲中文啊。你也会啊？对啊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姓周。姓周？叫周敬礼，我来自津巴布韦，今年是26岁。我是来莫桑比克。机会他们工作，我自己最喜欢背诗啊，最喜欢的那个是叫李白。李白，我会朗诵《将进酒》。原来周经理曾经去到中国留学2年，在他朗诵古诗的视频爆红之后，个人社交账户已经获得接近300,000个点赞。我非常感谢所有中国人朋友，我自己非常喜欢中国历史、文化、音乐这样。我今天可以给大家朗诵一个岳飞的《满江红》。怒发冲冠，凭栏处，潇潇兮；抬望眼，仰天长啸，壮怀激烈。30功名成于途，8000里路云和月。莫等闲，坏了少年头。空悲切，好，康耻犹未雪，臣子恨何时灭，驾长车踏破贺兰商缺，专使饥残胡辱肉，笑场可以匈奴学，待从头收拾旧山河，朝天